制作风筝这个技艺啊，实际上是很深奥的，一般人他不知道。你要懂得那个足弓，要懂得木工，要钳工，还要懂得绘画。 制作过程很艰难，那也很孤独，啊，但是你做完了之后就这个成就感，然后你飞到天上去了，哎，飞得非常好，它给人的感觉就是很放松的，所以说一般人不制作这个东西，他体会不到。